我靠，不是一样，它是那个，就是里面那个防抖，每一代小米每代 Ultra 都是那种。我靠，我拿起防抖做的越大，它抖得越凶。我二货拿起就跟要散架的款式。我的天哪！好，老表，只要不放假哈，老表简直搞都搞不赢。今天又来川客服务2位老表哈，一个倒下，一个站起，几家换洗，几家头，给老表送一个15 Pro 128G 的白色哈，99星，激活了2个月哈，卖它5000多块钱。你就说现在这手机简直点儿钱都不管哈，非常的不保值，非常具有性价比。还有个老夏老表是小米手势U哈，还说有啥子摄影套装，一起给他收了，一个白色256。我这儿的还找下老表呢，我到了老表，看嘛，壳膜充电器280了，你说老表服务周不周到？配件都送那么多。哎，老表，你站起来了的嘛？你拿新手机，你这啥子？你可以看下嘛，把这盒子打开，还是要看哈，你小心点儿，小心那个要掉下来，嘎。OK， 你转过那个，对，好，拜拜，老表。看嘛，买手机就这么简单。还有个倒下的呢，我给他发个消息。老表，我到了，你在哪儿哦？还有美团买的啥子哦？这买的药还是买蛋糕？耶！美团买药，买的啥子药？他不是买的来，那个B Y 药啊，B Y 药，我靠，还是注意点哈。你们开学了吗？还是安分点？我说实话，前2天天信才拯救那个8000小子，我二货，气死，得有点硬实哦。妈呀，这老板啥子得拉皮筋嘛还啥子？我说实话，是不是爆了就不找我卖了？我的天嘞，等你们半天了。好像这老表，终于要到了。我的妈呀，你整啥子老表？你在整什么啊？我单纯是用不到这个手机。单纯是用不到嘛。我看下这手机哈，看嘛。当时这啥子磕到的呢？我的天嘞！坐到电瓶车上，我一甩，棒，靠到了那个杆上。看嘛，这手机壳的原因啊，这儿没保护到，就露这儿出来。看嘛，这儿一看，就这一点瑕疵。我靠，还是烤的深了，其他没毛病啊。其他没有，你可以把，然后后盖镜头这个也是膜，也是贴了膜那个。贴了膜的。你看嘛，看边边就看出来。要的。加那个摄影套装7000了就。我之前收过一个，也贵啊，也是分儿比没挣。我的天嘞，刚出来的时候就买的，1块钱没挣。它摄影套装怎么刷的嘛？它那个就是一个是不敢安在上头。一个手柄卡在这边，然后就当相机用。然后它会送，有一个专门的壳，然后这儿有个镜头环，可以套67毫米的滤镜。配出来咋样呢？好不好嘛？看你套啥滤镜。就意思还可以相机一样，可以套那个多长那个。意思我还可以去买其他滤镜，然后再来套。对。激活了好久呢？买了5月份。我们来看哈，小米手势 Ultra。啥子？你5月份买的？跟3月份激活的单？3月份还是5月份？反正。3月份。不是给你拍照嘛？你当时买的新的嘛？二手新的，12加256那个。都记不到是3月份、5月份了，反正当时就是3月9号，3月9号，3月10号。当主力机用了一段时间。成色就只有这点瑕疵，其他都完美。单纯不想用了，对不对？没有倒下嘛？哥，我以为你倒下了的。倒不要一点，我不搞皮机。我以为你刚刚没过来那儿拉皮机，马那儿爆了不找我卖了，我说的。充电器呢？耶，老表，就拉有牛逼哦，开的自己电瓶车，我操，老表简直土豪，我二货。什么？拥有自己电瓶车的人，你先买电瓶车噻。先买电瓶车，到时候卖给我嘛。你的啥子车子？小牛还是9号？9号好多钱呢？买成5000。哦，其实电瓶车挺保值的，嘎。卖的话应该卖到3000块钱。卖到3000块钱。卖3000块钱没毛病，嘎。我靠，这不是一样，它是那个，就是里面那个防抖，小米每代 Ultra 都是那种。我靠，我拿起防抖做的越大，它抖得越凶。我二货拿起就跟要散架的款式。它只是里面的防抖在，你就甩了之后它会动。我是说
不得砸我嘛，老表。在你那儿打一道雷下来，给我屁事！好，有你这句话就够了哈。这老表说了，这手机没得问题的哈。哦，每一代都有。我当时买到第一反应，我说我操，买了炸弹了。然后我去售后问，售后说，他妈是防抖。我是说，我靠，还有响声听得到不？我他妈就跟山寨机那种甩到掉了。但是我之前没有注意过防抖，因为13 Ultra 声音没这个大，13 Ultra 没这个防抖好。哦，那要得，我直接转给你嘛，没得问题哈。转过嘛？哦，3800多了，称我一下是不是嘛，老表？我卖4000多点的，成功回收，有想要的哈，这一抓紧了，抢手得很哦。小米10U拿起，比别子还大的这个摄像模组哈。你们需要回收置换的，直接找老表哈，非常靠谱，直接分分钟给你赶来哈。